承志熙告别天道，谢承君晒合照感性发声网一看全哭了。承志熙22日在天道剧情中中弹坠海身亡，但角色罗安杰则和凌云熙饰演的天晴正式合体，而承志熙也将正式告别剧组，准备开始备孕当妈妈。剧里和他有着丰富感情线的谢承君也在社群晒出两人合照，并回忆那场认识的桥段，感性表示，我脑海里都是跟你的回忆，还没5432我的眼泪就没有停止过。曾志熙剧中坠海后，苗可丽一家人还有谢承君到停尸间认尸，每个人哭到泣不成声。对于这场戏，谢承君说，那场戏我没有任何台词，我知道是你踏进去之前，我脑海里都是跟你的回忆，还没5432我的眼泪就没有停止过。我的独白有一句是，就算全世界都不祝福我们，我还是认定你一个，非常感人。而谢承君也感谢曾志熙以及角色罗安杰，谢谢安杰这80集的陪伴，谢谢志熙这些日子的彼此依靠，真的很庆幸很幸福的合作。文末不忘祝福情人节快乐。贴文曝光后，曾志熙也回应，我要哭了，和你一起我也很幸福，但是你这次怎么没来海里救我。其余网友跟着表示好让人不舍心疼的一集，哭惨了，这一集很好看，看到心酸，然后跟着哭到不行，也太入戏了吧。感谢您收看 Mon TV 新闻频道，记得点赞分享和关注，每天更新最新消息。在评论部分让我知道你的想法。